天空那么大，飞机为什么不能任意飞，而是按照固定航线飞行？生活水平的提高，我们的出行方式也越来越多样化了，许多朋友也都会选择飞机出行。在乘坐飞机的时候，有朋友可能就会想，在陆地上，汽车由于道路及障碍物的存在，不能够随意的行驶，但是飞机在天空中并没有任何的障碍物，为什么飞机在天上一定要按照航线飞行呢？不能随便飞吗？若飞行员飞行中因为失误偏离指定航线，需要承担什么严重后果？视频开始前，请各位看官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长按点赞2秒钟，强烈推荐并关注一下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虽说天空辽阔，而且也没有任何障碍物，但在飞行过程中，飞机还是需要遵循固定的航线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之所以不能随意改变航线，其实主要有3个原因。首先是避免相撞。在航空事业发展的初期，飞行员的确完全可以在天空按照自己的意愿随便飞行，因为当时的飞机数量极少，最终只要是能安全达到目的地就可以了，地面空管部门是不干预的。但随着航空事业的不断发展，天上的飞机越来越多，直到后来，随着航空公司的增多，乘客的选择逐渐多了起来。航空公司为了能够在市场竞争中脱颖而出，除了升级航空服务品质之外，也开始在飞航路线上下功夫。那些风景壮阔的地方，往往成了飞机经常经过的区域。由于能够饱览美景，所以乘客们更愿意乘坐这些飞机。如果你曾经在天空中俯览过美国的科罗拉多大峡谷，那么你一定会被那里壮阔的景色所折服。所以当时很多飞机都会选择从科罗拉多大峡谷上空飞过。于是，在1956年，惨剧终于发生了，2架民航客机在这里相撞，飞机上的乘客以及机组人员无一生还。从此，空管部门开始思考这个问题，不能再让飞机们肆意飞行了，要制定航线，让飞机按照固定的航线来飞。从此，空中交通迈入了一个新的时代。其次是避免误入禁飞区。如果不给飞机制定航线，任由飞机随意飞的话，那飞机就很有可能会飞到军事禁区里面去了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禁飞区。一旦飞到这种地方，就很有可能会被别人当成敌机来对待，会有被击落的风险。我想这种结局谁也不想看到。因此，飞机航线的制定也是为了避免引起各国间的纠纷和冲突。最后就是为了减少飞行风险。各地气候复杂多变，前一秒艳阳高照，后一秒狂风暴雨的情况也不是没有。而飞机在高空飞行过程中，飞鸟气流、天气状况以及火山、地震等都有可能造成机毁人亡。一旦遇到突发情况，和地面上行驶的汽车相比，在数千米上的飞机所能应避的概率较低，而已经规划好的行航路线都是个专家在综合地形、地势、经纬度以及气候等方面后确定出来的最经济、最安全路线。若是随意改变，就会增加航行的风险。一来会增加了航程消耗大量的燃油，还很可能误入信号差的地方，失去与地面的联络，甚至发生各种意外。由此可见，一旦飞机偏离固定的航线，所带来的后果是十分严重的。如果改变飞机航线的话，一定会遇到突发情况，否则就没有必要改变航线。突发情况可以分为几类：一、天气因素遇到雷暴或雷云，飞机将进行航线调整，绕过这些雷雨区域，保证安全飞行。二、飞机自身安全，例如飞机发动机故障、机体部分损坏等小故障，飞机会暂时改变航线，俯冲到最近的机场。三、遇到其他物体飞行中，可能会遇到其他飞行物体，例如另一架飞机或鸟群，这个时机场也暂时改变航线，避开这些其他飞行物体。若飞行员飞行中因为失误偏离指定航线，需要承担什么严重后果呢？当飞机偏离航线时，地面空管部门会发出警告，并要求飞行员及时回到航线内。如果是因为低级失误导致飞机偏离航线，那么飞行员还有可能会被免职停飞。在这是因为国外曾发生过因偏离航线的重大事故，一架从美国飞往韩国的007号班机因为偏离了航线，最后误入苏联的领空被击落。事后调查发现，是因为当时的飞行员忘记更改飞行模式，导致飞机逐渐偏离航线，最终误入他国领土被击落，机上269人全部遇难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点击关注，长按点赞3秒。会有惊喜发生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